飞马来西亚，就说他的儿子什么什么都是他被逼他逼死毒死，所以他才登上这个后位。好恐怖哦！对，因为。哦。天哪！天哪！天哪！好可怕哦！天哪！坠机耶！画面左侧的复兴航空班机摇摇晃晃，明显偏离航道，飞行高度越来越低，高度看起来甚至低于周边建筑物，最后不幸擦撞环东大道，冒出大量烟尘，是他最后的身影。但遇震乏力的引擎声让他直觉不对劲，接着就看到了飞。